这么大块鸡骨头，你看，就是这个骨头，就是这个骨头。这是鸡身上什么部位的？那我就不知道了，在气管里就是咳了，咳嗽了，一直咳，这里肋骨骨折2根了。许师傅说自己曾经被电动车撞断过4根肋骨，戴了几个月的护具才恢复。这次鸡骨头卡在气管里1个多月，以前受伤的肋骨因为咳嗽再次骨折，现在他不得不又戴上了护具。6月5号那天，他在家吃饭，当时他把头一天晚上没吃完的炒鸡块倒进米饭里拌在一起吃，吃到一半的时候，感觉气管里卡了东西，然后就到建德市中医院找到平时给他看糖尿病的吴建立主任。吴主任带他去五官科拍了 X 光片。我同样讲在气管，我讲在气管嘛，他当医生的应该知道怎么做。他就帮我拿拍片，这样拍那样拍，两样拍，拍没有。X 光片没有发现鸡骨头，吴主任又建议许师傅去做胃镜看一下，但胃镜要等6个小时。许师傅在等待过程中觉得身体没有明显的不适了，最终就没有做胃镜。可只过了1个晚上，他说就开始频繁咳嗽，因为没有疼痛感，他还以为是感冒，就去买了感冒药和止咳药，一直吃到7月份都不见好。许师傅再次到建德市中医院，这次做了 CT 和支气管镜。到7月3号咳，这里咕嘟了一下呢，我说不对了，肋骨骨折了。到9号来做 CT， 他那个做 CT 那个意思，他说前几天这个里面有没有一个什么东西？我讲有，一个鸡骨头吞下去。经过确诊，鸡骨头卡在了许师傅的右主支气管，最终动手术取了出来。许师傅认为，建德市中医院在第一次做 X 光片检查时存在误诊，导致鸡骨头在气管里卡了1个多月。他说就是当时可能有什么异物呛到气管里去了，然后呢，因为我也不知道到底是不是真的是异物嘛，然后我说这个就不是我的专业了，然后我就跟就是给他介绍，我说那你可能要到五官科，我们先看一下喉镜，那也有可能就是因为它是一块骨头之类的，可能跟我们这个胸就是这个肋骨啊，还有这个胸骨啊，那么它有可能是有个重叠叠影，那也是有可能的。吴主任找到医院放射科的洪主任，调出了许师傅当时的 X 光片。从这个就是这个平片来看，因为它这个重叠的东西啊，就特别多。人体本身就有很多骨头，如果你再加这个骨头再加上舌管，刚好是在这个人体的这个正中的位置啊，所以它会有非常的多的骨头重叠在这个位置。吴主任说，后来气管镜检查出来，鸡骨头位于右主支气管，这个位置在 X 光片上可能正好被食道和脊椎挡住。医院的陈副院长表示，医生的检查过程是严谨的，但许师傅的心情他们也非常理解。吴主任说了好几次了，在私底下再跟你好好聊一聊，看看你这有什么诉求，然后怎么后面其实都是老朋友，我们后面怎么把这个事情能够把它让他心里舒服一些。邮报洪建记者报道。